原标题，北洋军阀们成天打来打去，却谁都不曾对谁赶尽杀绝，这是为什么？北洋政府时期是中国历史上的一段乱世时期，先后有十数家军事集团逐鹿天下，数十位英雄豪杰雄霸一方，大小战事更是连绵不绝，致使中原大地兵险相连，一片焦土。段祺瑞而在人们的印象里，军阀就应该杀人不眨眼，但事实上在这一时期，军阀之间虽然打来打去，却几乎没出现过赶尽杀绝和肉体消灭的情形，这究竟是为什么？军阀背后都有帝国主义列强支持，本身实力也很雄厚，事实上军阀下野之后东山再起的例子有的是，北洋政府历来都是你方唱罢我登场，下野也是保存实力韬光养晦之举，即便杀了军阀也无法彻底摧毁他的实力，他的部下了哪日得势肯定要回来报复，而如果打击了他的势力使其一蹶不振，留下他的命也无关紧要了，更何况下野的人士一般都是住在租界当狱工，那是列强的势力范围，列强对于那些有潜力的军阀还是要利用，无佩服，所以都是为了保卫家乡强抢地盘。冯国璋就如在桂唐战争中素以彪悍著称的湘军十几万人被桂军狼兵几万人打败了，也只是被收编。在中原大战开始的时候，十万湘军在面对不到三万桂军的时候又是一败涂地，在中原大战后桂军撤退回广西，湖南湘军、云南滇军、广东粤军一共集结了近十二万兵力，力图战胜桂军狼兵并占领广西，但是桂军两万多人兵分两路，一路一万多先是击败了超过三万人的滇军，随后又战胜了近三万粤军，把滇军和粤军赶出广西，另一路也是一万人在桂林一带战胜了近六万湘军，也只是把他们赶出广西而已，毕竟都是一个国家的军人。张作霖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